透过 SME Pass 其实是可以很方便的，让我从一开始还没成立公司，一直到已经成立公司，可以把这些资讯集中汇整起来，而且区分好它的类别，从我可能要找这个政府的一些相关的政策资金，找顾问，找营运的一些地点，其实都已经做了很好的一个分类，可以比较针对性我的符合我所设定的一些条件，给我推送跟展示合适的这个资讯。我觉得对我中小企业主来说是比较方便的一个资讯平台，会比较有用。那这个是我体验完的一个感受。